家可以运用 AI 生成的文章放入度假点击当中，中生成原创视频发布到中视频百家号、企鹅号、视频号，还有最近刚出来的京东短视频上面，这些上面发布都有收益的。像最近巨火的纪录片呀、传奇人物啊等等等等，还有京东短视频的话，目前单价比较高，大家可以着重去京东短视频上面发布。现在单价的话，1万播放量能给到几百块钱吧，就相当于最开始支付宝分成计划刚出的时候。然后像这种操作步骤的话，你们可以去找对标账号，对标账号当中，它会推荐有很多同行的账号，找到播放量较高的都可以使用。像那种文案什么的，大家可以复制下来，运用 AI 的生成二创文案就可以了，然后再放入到度假点击上面生成视频就行。然后找到视频较高的视频，播放量较高的视频，复制标题即可。然后这是 AI 工具，大家可以截图看一下。然后像这种的话 ，AI 生成文章复制到度假上面，点击 AI 生成即可，等待生成视频保存即可。像这种中视频没有开通的，中视频开通的优先投放中视频，没开通的就按照这个步骤来就可以了。像这种大家哪地方有问题的，可以加一下我微信，我给大家解答一下。然后像这个京东短视频也可以的，京东短视频的话，目前已经开放了，目前是，只不过它就是申请账号注册的时候是需要用到电脑端的才能注册好。现在目前京东短视频的话，单价确实比较高。这节课就这样子。大家好，这节课给大家讲一下实操步骤。实操步骤的话，我们这边做的话是做科普预制类的，这边给大家演示一下。科普的话，大家点开西瓜视频，然后搜索的话，我们是做科普类的嘛，科普的话那就搜索科普类的嘛。然后搜索完之后，往在这里面找最大的无极排名，一定找用户也好，其他的也好，找综合也好，综合的你最大的无极排名，这个一定超出你的认知，找几个比较近期有就可以了。现实中微，我们这边是用户的话，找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好一点的，比如说，这个也行，这个也行，然后或者是这个也可以，反正这些都可以的。比如说，那就这个吧。这个的话，就这个。你知道为什么我们复制好标题它都用同质字范，而我们复制好标题之后，然后我们跳到 AR 软件，然后跳到我们这个智能模板，然后再点一下这个视频文案。啊，我这是信号还没登。视频文案，视频文案点进去之后，等一下，智能模板，然后视频文案或这个科普类的。然后这地方输入好刚才的标题，然后 AR 生成即可。AR 生成好了之后，我们这边就是说，会用到那个度假嘛，就是百度旗下的度假。你看，现在基本上就是这样子。等它生成好了之后，我们这边复制好标题就可以了。复制好标题，复制好文章啊，复制好文章，我们再进入度假点击。度假点击这地方点这个 AI 成片，然后输入刚才复制的即可，然后校正什么结尾呀什么的，给删掉就行了，因为它这个复制出来的是给我们看的，不是给那个，然后这样子就好了。这样子好了之后，我们这边它不是有一个9:16或者是16:9吗？这句话的话，我们是因为是搞那个头条嘛，头条的话就16:9嘛，然后生成视频就可以了。它这个的话，这个软件是免费的 ，AR 的话也是免费的，然后这个也是免费的。然后这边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加一下我微，这边的话给大家解译一下。这边等它生成即可，它这个生成的也不慢，大概就1分钟左右就生成好了。或许这个现在目前这个度假是免费的，不知道后面会不会是免费的。然后生成好了之后，我们这边可以看一下，你和我国采用钢制子弹，解析铜与钢的选用差异。大家基本上的话是一个完整好的视频，然后这 AI 生成的
它是那个99%是原创的，这个没事的。这个大家要是担心的话，就是说等 AI 生成完之后，我们可以再人工进行改写一下就可以的。然后这边我们点这个导出就可以了。导出完之后，我们进入那个头条嘛，从头条里面发布就可以了。大家可以从中视频的就去优先从西瓜上这样子发布，这样子收益比较高一点。然后这个生成完之后，大家可以发布到那个什么视频号啊、百家号啊、什么大鱼号啊这些上面等等等等，这些都可以去搞的。因为我们这边时效下来的话，一天的话200、200-300的基本上是很正常的。然后你要是矩阵的话，那一天的话可能会多一点。矩阵的话，到时候下节课给大家讲一下，因为矩阵的话这边要涉及到什么 AP 啊、什么以及设备啊、什么东西的。等它生成好，然后它这个的话就会保存到我们的相册中。保存到相册中之后，我们就去那个今日头条上发布就可以了。今日头条，反正前后差不多5分钟吧。从 AI 生成好视频之后，然后再到这个 AI 生成好文章，再到 AI 生成好视频，差不多前后5分钟左右吧，它就能把一个视频给做好。这也大大缩减了有些上班族啊什么的没有时间之类的。这样子的话，一天的话可以批量搞，而且矩阵的话也是可以的。然后搞好之后，这个生成好之后是保存上相册，大家这一块也可以去发布到百度平台。百度平台的话，它是发布到那个百家号还有那个好看视频当中的。然后它这个软件的话是免费的啊，这个度假是免费的，因为你使用的越多，它那个就是越那个。你看，之前我自己弄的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这边今日头条嘛，今日头条打开之后，我们这边直接今日头条上发布，今日头条上发布，在这地方一个发布点进去，然后点进去我们这块点视频啊，然后把刚才导入的视频给导进来就可以了。为何我国采用钢制子弹？封面的话，大家可以去浏览器上搜索一下，或者是用原版的图片，比如说这个就可以的，然后就行了。然后这地方原创也要改一下，然后这个大家也可以弄一下，因为这个的话，它是同步文章的，就是图文之类的，这样子的话，大家这个收益也会比较多嘛。然后这边的话就是说，为什么我国采用钢制子弹？为何我国采用钢制子弹就可以了。然后接下来就是发布就行了。然后这个的话，大家想点就点，不点就不点，这个也没关系的。然后点一下这个发布，发布就可以了。然后基本上大概流程就是这样子的。视频的话，选那个科普的，还有那个励志的，还有那个三农的，然后不要选故事一类的，故事一类的它不行的。然后这边点发布就可以了。然后基本上大概流程就是这样的，大家有什么不会的可以加一下我微信。然后我就是这样子，这节课就这样了。选取技巧的话，时长1分钟的视频选择科普类，然后这边不要选故事类啊，之前前几堂课给大家说了。然后时长为5分钟以上的视频选择沙农类，然后政策类的不能选呀，因为你这个要是选的话，你跑起来你这个就是违规了，你的流量一旦跑起来你就违规了，这个是没办法的。然后发布类的发布技巧的话，你比如说时长1分钟的，你每天必须要发布5条，每条间隔10至20分钟即可。多账号操作的话，你注意一下自己的 AP 和设备。我这边的话最好是怎么说呢？最好是一机一卡1号，这样子的话它不会被检测到。然后它这个的话，你假如说你这个视频是1分钟，1分钟左右的话，你每天最好发布是5条左右。你如果是时长为5分钟以上的话，每天发布3到5条即可。这个怎么说呢？这样子的话收益会比较好一点。一天的话，刚开始的话，一天有个几十块钱呀，然后后面会慢慢好下去的。然后我们这边是，我们这边自己做的话是已经跑到一天的话是3位数嘛，然后基本上这个下来的话也挺划算的。然后它这个的话就是纯属就是 AI 生成的，大家什么都不用动，就是交给 AI 生成就可以了，其他的不用管。然后这边的话就是说，你这个要注意一下，就是那个自己设备 IP， 这个你自己注意一点。
因为这个的话，如果是同 IP 发布的话就不行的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最好都是一机一卡1号嘛。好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子的。基本上这节课下来的话，大致都是这样子的。然后大家有什么不会的，可以看一下雪印上面的，加我微信，然后大家可以方便问，这些都是免费教大家的。感谢收看，下期再见。